中美贸易战究竟能不能够在2019结束之前完成第一阶段的协议呢？美国总统特朗普之前是一直放话威胁，他们会在12月15号对其他还没有被施加关税的1600亿美元中国产品施加15%的关税。这一批商品包括了手机啦、服装还有体育用品等等，都是普通民众消费品。如果关税落实，其实啊，就等于说中国进口美国的全部商品都被追加惩罚性关税了。那就在12月15号这个关键日期到来的前3天，特朗普就在自己的推特上发表一则推文，他说中国想要达成协议，他们美国也想，还说两国已经十分接近达成协议了。这样的一则推文一出啊，马上又让市场活跃起来。在美国即将在几天内对中国进口商品加征新一轮关税之际，美国总统特朗普昨天突然在推特发文，声称美中两国已经十分接近达成重大协议，似乎暗示中美贸易谈判乐观，瞬间引爆全球股市飙升。昨天美国股市三大指数收盘更超过了2018年初创下的历史高点。至于亚洲股市，今早开盘时也是全面上扬，日经指数大涨2.4%，全场最耀眼。香港恒生指数、韩国综合指数也分别上涨了2.06%和1.35%。香港股市分析员认为，如果中美协议真的达成，股市有望进一步受到提振。Phase one trade deal is done, and they, Donald Trump has already signed it. That will actually push the markets to go further, probably close to 28,000 level in Hong Kong.拖拖拉拉又反反复复一段时间之后，现在美国各大媒体都表示第一阶段的协议已经谈妥了。彭博社和华尔街日报都引述消息人士指出，特朗普已经在协议上签了名，美国同意收回部分的关税，而作为回报，中国据说将会承诺增加购买美国的农产品。如果消息属实，那么美国贸易谈判代表莱特希泽跟中国驻美大使崔天凯预计会在星期五的时候呢，就协议的大纲去做签署的。尽管目前双方都释放了正面信号，但是不少的分析人士却指出，所谓第一阶段的协定并没有真正触及中美贸易战的核心内容哦。美国外交事务协会资深研究员希尔曼就认为，目前达成的这个所谓协定啊，不应该算是一个正式协定，因为绝大多数美国政府最初提出的目标都还没有达到。他还说，与其把它当成是贸易协定，不如说这只是一个买卖协定而已。为什么这么说呢？分析都认为啊，在美国国内政治当中四面受敌，并且面临国会弹劾案的特朗普，在这个时间点可能需要一个象征性的胜利，所以他就不得不同意签署第一阶段的协议。另外，也有评论认为，大家也不必对这个第一阶段的贸易协议有过多的反应，因为中美贸易谈判的关键其实并不在第一阶段，而是第二阶段的协议、第三阶段的协议，或者是后面的更多阶段。双方在进入第二阶段协议的谈判之后呢，才会涉及更加棘手的结构性改革，到时双方拉锯啊，势必会更加艰辛。而在接下来的谈判当中，也会受到很多不确定因素的影响，而这些不确定因素影响呢，主要是来自美国政治，包括特朗普的竞选压力、媒体的舆论质疑、特朗普不能够取得最佳成果等等等。反观中国，他们的立场始终如一，还是继续以谈大门敞开、打随时奉陪的态度呢，跟美国保持交涉。那在第二阶段协议谈判还没开始之前，或许大家还能够在2019结束之前暂时享受中美关系缓和的局面吧。